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陈。在这部影片，我会玩的这游戏叫做《无名的猫》。在影片开始之前，记得点赞、订阅以及分享，打开小铃铛，就能在第一时间看到影片消息哦。那我们开始游戏吧。Game 我始めましょう。嘿，你看到我吗？看你没有掉在地面丛堆的尸体里面，不然我又要清洗一遍我的身体了。奇怪了，难道你不会说话吗？这种情况我也是第一次遇到。往好处想，至少你不会有一堆问题。现在让我们先移动到别处再谈吧。按下上下左右的按钮进行移动。诶，没有下是我自己下出来的。好消息，根据教学手册呢，对付这种情况就是要用读心术。让我试试看。我现在能听见你脑海的声音，你想着怎么离开？我是谁？还有让我闭嘴的方式。哦，我忘记向你做自我介绍了。你好，我就是这个世界的管理人。首先别着急，要离开这个地方很简单，要收集所有白色小球，你就能够回家了。那我们就勤劳一点，全部罐头都拿，都收集。你问你碰到的那颗宝白色小球是什么？它是你内心宝藏的形态。要收集它们的方法，就要触碰它们。然后宝白色小球会把你传送到下一个地点，通常这会把你带到下一个宝白色小球的附近。另外，其他人是看不到你的宝藏的，所以我不知道那是宝藏还是颗雪球。哦，除非你是个分不清楚的白痴。哈哈，开玩笑的。接住这个球。我刚分享了我的一部分能力给你，它能够帮助你通过一些危险的地方。只要看到物件上出现一个箭头的符号，就代表你可以使用特殊按钮与其进行互动了。哦，时间到了，我要回去喂我的宠物了，再见。推呀推呀推，跳啊跳啊跳。跳，吓到我了。跳，
嘿，小猫咪，看看你那2对小短腿，是不可能跳过这个小谷的。我想你还是不要尝试好了。这片山谷下已经埋送了许多没有看路的小短腿了。不过我一向和善，所以特别在这边告诉你别过去。当然啦，这伟大的举动是出自内心的，不用感谢我。我怎么可以如此优秀？然后50你。咻咻咻！诶，跳不好。咻咻！跳过去。special。OK。哦，是颗可爱的小猫咪，我叫洛拉。这里的雪很大是吧？走起来也很吃力。虽然这座教堂阻挡了大部分的雪，但一不小心还是会在这里迷路的。而且还有很多杀人陷阱、机关和怪物。但是为了寻找宝藏，任何危险都值得。难道你也在寻找这宝藏吗？太好了，原来我们都是冒险者。有什么麻烦尽管告诉我。OK。会有危险。太危险了。跳。可以。嗨，没想到那么快又见面了。你知道吗？那个小谷其实也不是那么危险，没想到跳一下就能过去了。不过前面的那些平台看起来就很危险了，我还是劝你不要过去比较好。当然啦，像我这么和善的动物，这种举动也是出于内心而行。我怎么可以这么优秀？好自恋。哇！干得漂亮！可以。跳。罐头必须要拿。我是说玩游戏有点强迫症。跳，拿到了。哇，危险！哦，还是有点难度的啊，别说。难道就？但是比起另一个恐怖的跑酷游戏，来得简单多了。像这种跑酷游戏我也有玩，如果你们感兴趣的话，给我100个赞就可以了。
你们给我个100个赞，然后我就会拍更多像是跑酷游戏的小游戏，而且付费的就另外说啊。你来的正是时候呀！现在我正没法睡一场好觉，因此我需要跟你说声晚安。毕竟有缘的话，我们很快就会见面，在同一数字、同一个地方。哦吼！别说他这么说，我都有点感动了。我这应该可以跳下去吧？可以。就是带有点危险。记得小心红色怪物，他们会来踱步，袭击路过的人。听说好久以前，他们也曾是正常的动物，可是他们没有了活下去的希望，于是就慢慢的转变成这样。也有人说他们是找到宝藏的人，不过真相如何都阻止不了我们继续前进。那红色的怪物究竟是一个怎样的怪物呢？我们下期再看。那影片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喜欢影片的话，记得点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打开小铃铛就能在第一时间看到影片消息。那我是老陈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